诸位菩萨大家好，阿弥陀佛，我是延起，很欢喜跟大家分享纪录片佛陀的足迹系列。之前有因缘先观看今天即将播出的菩提迦耶觉悟之地，从纪录片的内容我们可以发现，影片制作团队无论是在文献的考证、遗迹的考古等等，都是无比的用心。更令人感动的是，为了要推广佛法，分享给更多人，这系列的纪录片从2020年开始计划并执行，如今各方因缘成熟，得以在护法总会的自媒体频道首播。借此因缘，护法总会也将推动线上圣地游学，除了纪录片的播放外，后续将再提供主要圣地相关法义分享及佛陀小故事，让大家可以透过线上也能回到佛陀所经历的圣地。邀请大家和我们一起来趟佛国的朝圣之旅，相关讯息都将会发布在护法总会脸书及 YouTube 频道，敬请期待。最后，让我们邀请纪录片制作团队为我们做简单的说明。阿弥陀佛。I am the producer-director of the documentary series, the pilot episode of which is being released today. It is a great honor for our entire team that this episode is being released under the aegis of Dharmadrum Mountain Foundation. Our entire team is indebted to the Dharmadrum Mountain Foundation for giving us this honor. The series, which is being made under the banner of First Frame, is the first of its kind. It focuses on the lesser known subject of Buddhacharika, or the sublime wanderings of the Buddha, in a new perspective of places, roots and rituals, as has been beautifully described in the 7th century descriptions of Master Xuanzang. We have divided the Buddhacharika into 17 thematic stories or episodes. The episode which is being released today explores the events and places in the life of Bodhisattva Siddharth at Uruvela, which is presently called Bodh Gaya, especially on the day of his enlightenment. This episode is a result of years of hard work put in by our entire team. The episodes that will follow will be revealing other important places connected to the life of the Buddha, and also the roots and rituals related to these. This documentary series is actually a historical mission of a social impact campaign to showcase a large number of lesser known and unknown Buddhist heritage sites and assist in the revival of the sanctity and glory of these places, as was mentioned by Master Xuanzang in his meticulous travel accounts. The series is thus a humble tribute to Bodhisattva Xuanzang, the great world citizen and a cultural giant who made extraordinary contributions to the mankind. May his legacy live forever, and may he become a household name the world over for his unmatchable contributions to the Buddha, the Dharma and the Sangha. We are blessed to have taken this initiative for raising awareness towards a very valuable contribution of Master Xuanzang. But a gigantic Dharma work of this nature, which involves huge expenses, cannot be completed without the support of the devout. Therefore, we are looking forward to the support of the entire Buddhist world and collaboration with Buddhist organizations in completing this Dhamma work in shape of this series of immense importance to the entire human society. I would once again like to thank the Dharmadrum Mountain Foundation for releasing the pilot episode of the series. I am also very thankful to all the Dharma friends, brothers and sisters, and Dharma organizations for their valuable support to the project. May the Dharma guide all the beings, and may all beings be happy and healthy. Amitabha. Amitabha. 大家好，我是阿鲁古玛。
新纳兰克佛教大学的佛教的助理教授和这个纪录片的宣讲。我大概十年前开始学习《大唐西游记》，那个时候我开始爱宣讲法师。我们都知道，宣讲法师大概1500年前来到印度那兰托，和看了所有的印度的佛教的地方，而写了他的《大唐西游记》里面。我们也认识宣讲法师和帕宪法师写了他们的时候的佛教关系的地方的历史，佛教的历史那个时候的，所以我们现在能找到能看到所有的地方，我们还有会能找到很多新的佛教的地方。这个纪录片带我们去菩提伽耶释迦牟尼开悟的地方。我们都知道释迦牟尼大概6年住了在菩提伽耶附近，所以我们带小小的但是不有名的但是特别重要的佛教的地方。我们的目的是介绍小小的释迦牟尼关系的地方。我们还有做大概17个纪录片，比如我们做大迦耶马哈迦舍普和鸡柱山的故事。鸡柱山特别漂亮的地方在印度比哈尔旁，我们要介绍那个鸡柱山。佛教说大迦耶马哈迦舍普等弥勒佛还有释迦牟尼的袈裟，他送给弥勒佛，然后他大涅槃。第二个，你看，释迦牟尼高德密的出家的事情，出家关系的地方的事情，小小的地方，他离开卡比罗斯都到了费沙里，就是那个小小的地方的故事，他怎么来的？我们要做这个纪录片，还有。毗丘尼山团形成的故事，我们要给介绍。我们的纪录片深入研究，还有基于佛教经典和《大唐西游记》。我们的纪录片的导演陆新佳和团队的经验是大概10年，所以我请你们经验这个纪录片，喜欢分享爱这个纪录片，还有你们帮助我们，所以我们介绍大概17个纪录片在世界，在佛教世界，所以你们帮助我们。我感谢法鼓山，我感谢法鼓山的法师们，谢谢你们，阿弥陀佛。
我们顺着玄奘大师在恒河平原的踪迹，到达古乌鲁维拉及现实的菩提迦耶的附近。乌鲁维拉的成道区域包括许多促成悉达多成道的圣地。如今我们能认识到乌鲁维拉的圣地，有赖于早期的佛陀传记和十九世纪中国僧人、学者和朝圣者，如玄奘和法贤的游历记录翻译。这两样记录同等重要，且相辅相成。佛教文献所描述的是佛陀的一生和相关事件，而僧侣朝圣者所提供的是与这些事件有关的确切地点和到达地点的方向。公元637年，玄奘大师参观了摩诃菩提寺。大师也遵循柴迦查利嘎的古老传统，前往位于乌鲁维拉的其他与佛陀生平有关的圣地朝圣。地点、路线和礼仪都详细地记载在他的游历见闻录中。他描述，当比丘们的结下安居解居时，人们从四面八方来，七日七夜持香花和作乐曲，在树林中漫步和进行礼拜。让我们时光倒流，去了解悉达多如何来到乌鲁维拉，并了解他在这里生活的地方和事件，尤其是在他证悟的那一天。按照传统，乔达摩悉达多在公元前6世纪出家的一周后，到达了古老的摩揭陀王国。当时他是一名沙门，一个寻求者，寻找解决、结束人类苦难的方法。悉达多最初是跟随当时一些著名的异教老师修行，但他并不满意。此后，为了寻找另一个合适的修行方法，他来到了 Sanaligama， 现实的巴克劳尔村附近进行苦行。 Sanaligama 是古代乌鲁维拉的一部分。巴克劳尔位于两条河流之间，东边是摩哈内河，西边是纳兰贾纳河。大摩诃菩提寺坐落在纳兰贾纳河的西岸。根据早期的佛陀传记，这两条河流同被视为纳兰贾纳，这可能是因为在它们的北处，两条河汇合成为一条，即如今的斐固河。但玄奘大师在他细致入微的描写中，却明显地说明东流是摩哈，现称为摩哈内，西流是纳兰贾纳，而在他们的汇合处
形成一条大河。悉达多菩萨在乌鲁维拉进行了长达6年的严酷苦行。根据玄奘大师的记载，苦行之地是处于莫查林的 tank， 即今天的莫查林以东的森林中。法贤从迦耶南行20里或7公里，才到达悉达多苦修之处。他还说，苦行之处距离影洞的西南方有半个油津，即6至8公里。公元13世纪的西藏僧侣朝圣者塔拉玛索阿敏提到，苦行的地方离纳兰贾纳河岸是2支箭的射击距离。处于抹哈内，古代的抹哈和佛教文学中的纳兰贾纳，河岸上有一间坐落在考古土丘上的祭殿，塔拉玛兰雅。这祭殿符合了所有文学中的描述，因此它最有可能是悉达多菩萨苦行了6年的地方。玄奘提到，患病的人会来这里用香土涂抹憔悴的悉达多像，以治愈他们的苦恼。根据记载，菩萨在经过6年的苦行后变得非常虚弱和憔悴，而心已不再有自制力。他坚信，以一个失去力量的虚弱身体来修行是无法得到的，于是便决定放松自己。在5月的满月天，维沙克布鲁尼玛早晨，为了强化身体，悉达多走到附近的村庄乞食。一位名叫索加达的村女看到憔悴的悉达多坐在榕树下，就用金碗供养了一碗乳糜给悉达多。在苦行处的西边，古老村庄 Sinanigam 即现在的 Bakrawar 的比邻，有一间坐落在考古丘上的寺庙建筑物，它符合了法贤对供食场所的描述。这座寺庙建筑里的一棵老榕树代表了索加达供食物的地方。索加达以为悉达多是曾经满足他生子愿望的树神。जबकि ये 25-26 वर्ष पहले की बात है कि सिद्धार्थ गौतम इसी मार्ग से गुजरते हुए इस वृक्ष के पास में पहुँचे थे, तो आज भी स्त्रियाँ जो है इस वृक्ष को, इस पेड़ को पूजा कर रही हैं और वर देने वाला वृक्ष समझती हैं। सुजाता 向悉达多供养乳糜的举动被认为是悉达多正道路上的转折点，因为悉达多是在应供之后就决定遵循中道而修。在这座寺庙建筑的东北部，有一个显著的考古土丘，这个土丘可能与索加达供食的情节有一些关联。根据古代佛教文献，悉达多在接受了索加达的食物后便前往纳兰贾纳河沐浴。
悉达多入河处位于苦行处的西面，相距有三里或一至一点五公里。位于纳兰贾那东岸的 Bagrower Math 很可能是法贤和玄奘曾参观过的佛塔的地方。Bagrower Math 有许多古代佛教祭坛的遗迹，形状如雕刻的柱子，分布在场所的内外。我们还在这里看到了许多其他的人工制品。游访期间，我们发现了用于重建 Bagrower Math 墙壁的一些帕拉时期砖块。我们在这里也发现许多古时的还愿塔。河的东岸，朝向 Bagrower Math 之处，有一层从左到右覆盖着一大片面积的古砖。必须以科学探索才能确定它完整的事实。法贤记载，悉达多菩萨沐浴后，在一块石头上进食素加达供养给他的食物。这块石头位于供养的地方以北约400至700米，即2里。我们看到了几年前发现的一些岩石遗址，此处大体上符合法贤的描述。还需要注意的是，拉德纳格里是附近唯一的岩石，它也符合法贤所提到的距离和方向。菩萨从这里移步到河边，将素加达用来供养食物的碗扔进了河里。佛教经典已经详细解释了这一重要事件。在悉达多通往下一个目的地的路途上，有一座可能与该事件有关的祭殿。这个破旧的祭殿坐落在莫哈内河岸上的一个名为甘格比卡的小土丘上，很可能与该事件有关。现场可找到像是来自公元5世纪或6世纪的古砖，表明这祭殿可能建在一座古老佛塔的遗迹上，以标记投碗的地方。菩萨恢复体力后，决定重新开始禅修。玄奘说，菩萨见到一座孤立的山，因为喜欢它的孤立，便要在此山上证悟。悉达多向东北方向步行约7公里，到达邓吉斯瓦里山。巴利文献记载，在佛陀时代，这座荒山是萨拉树林。据玄奘的描述，悉达多菩萨是沿着山的东北山脊而登山的。
我们也沿着同样的路上山。悉达多在正道前的几个小时内曾走过这一片土地，玄奘来到这里能走过同一片土地，对他而言一定是一种压倒性的体验。难怪玄奘称这座山为 Black Bodhi 山，意思是通往圆满觉悟的山。玄奘的佛性可能强化了他的体验，而他可能感受到内在和周围的佛。据玄奘的记录，当时发生了地震，意思是警告悉达多不能用这座山来证悟。玄奘写道，阿育王树立了显赫的柱子和佛塔来标记悉达多登山和下山的足迹。玄奘所提到的一系列阿育王佛塔的遗迹，现在仍点缀着这座圣山。玄奘说，在结下安居的最后一天，来自不同国家的宗教人士和俗家人士会登上这座山，向佛陀的足迹顶礼。玄奘说，悉达多是从山的西南边下山的，在此处的悬崖上发现了一个洞窟。如今这个神圣的地方有一个巨大的洞窟祭殿。玄奘说，菩萨在此坐禅时又发生了地震，一个神圣的声音催促他去西南的碧波罗树
因为那里非常适合修金刚三昧，不可动摇的冥想状态。但洞中的巨龙催促他留下来，悉达多于是把影子留在山洞里安抚龙，然后离开了。悉达多菩萨从这里开始往西南出发，向着有个坚固座的毕波罗树而行，那里是所有佛陀成道的地方。从布拉格波提山到菩提树的路上，悉达多越过莫哈内或古老的莫哈河，到达了现在被称为萨拉苏瓦迪的地方。玄奘写道，当悉达多菩萨路过因前世恶业而转生为盲聋或眼镜蛇的住处时，眼镜蛇突然得了视力，并预言悉达多当日成佛。悉达多继续他的行程，越过纳兰贾那河，从南方到达毕波罗树。玄奘在他的叙述中说，在第四天化成割草人，把吉祥草献给悉达多菩萨，作为禅修用的坐垫的地方，有一个坐约100英尺高的阿育王佛塔。玄奘提到的阿育王佛塔，现在和其他许多珍贵的佛陀足迹一样，都已经消失了。玄奘带我们去到悉达多在五月的月满日 Vaishak Purnima 的最终目的地。他描述了后来发生的重要和改变历史的事件。悉达多菩萨在毕波罗树下坐下，面朝东，发下庄严的誓言，无论发生什么，他是不会起来，直到他证得圆满觉悟为止。玄奘描述了悉达多如何的实现他的寻求，最终证得了无上正等正觉，成为了毕波罗树下的佛陀。他为大家打开了人人能跟随的成佛的大门。毕波罗树后来被称为菩提树，正果的地方是菩提迦耶。佛陀的教义被称为佛法。Dhammam Sharanam Gacchami。在世间记忆犹新时所建成的大摩诃菩提寺，
面向东方，即悉达多坐着打坐以致他开悟的方向。来自世界各地追随佛陀教义的信众，都到这个与佛陀一生有关联的最神圣的地方静立。Sangham Sharanam Gacchami当佛法在恒河平原还没有被遗忘的几个世纪的时段里，乌鲁维拉被视为追随佛陀脚印朝圣之旅的最重要圣地。后来在第二个千年之交之际，这些圣地随着佛教在其诞生地衰落而也被遗忘了。我们感谢像玄奘和法显这样的僧侣、学者和朝圣者，他们的著作将这个最神圣的地理保存了几个世纪，也感谢东方学家在十九世纪的启示和复兴中所起的作用。可惜，乌鲁维拉地区的许多圣地仍然处于完全被忽视的状态。他们迫切需要研究、保护和转变成具生命力的遗产地。让我们一起努力，保存最珍贵的记忆和佛陀的足迹。他是历史上的模范人物。